愛你，你扮作不知，完了吧，如無意外。從今開始該好好戀愛，放下從前一段感情，才能追求將來。你就似沒存在，完了吧，仍能撐起來。前進便讓自尊心放開，告別從前總是不易。然而假如只得我在，這不是場定成敗的比賽。信息應該刪走，再沒留憑證。我共你去到最遠，也只是友情。如現實是場玩笑，一早清楚內情。過去是勇敢，或是未肯適應。在世上沒有多少東西會盡如人。